各位好啊！今天是我到这家商业空调公司工作的第三天。第三天的话呢，对公司也有了一点点了解。这个了解的话呢，这个公司目前是三个老板，一个是印度人，一个是墨西哥人，还有一个就是现在我的顶头上司啊，做报价的。这个人的话呢，他是从非洲过来的，所以他们三个人组成了公司。Eric 呢，就是那个墨西哥人呢和那个印度人呢，他们主要是做技术的。今天呢，他们都不在公司啊，都出门了。那两个去 Ohio，因为我们在 Ohio 俄州呢接了一个项目，所以我今天的话就了解了一下，跟办公室的那个小姐呢，我们沟通了一下，就了解了一下公司的架构。公司的架构主要是三个老板，两个是技术的，一个做销售的。就是我现在这个顶头上司这个脾气比较急躁的黑人呢，他原来在一家公司叫 Five Seasons 吧，原来可能是做估价师，所以说做了大概7年，估价师和销售了，主要是做这个。然后的话呢，知道有些客户市场，就跟印度人和墨西哥人三个人合伙了，搞了这家公司。这家公司的目前的销售呢，我看了有一个数据跟大家分享一下啊，你们现在看，公司2024年的目标是750万，现在只做到690万，你们可以看一看啊，我给你们看一看。你们可以看到那个电脑视频了，这就是因为我是一般是，你看我们公司所有的订单都在这上面，订单其实并不多了，总共的话才多少个？才38个，总共才38个啊。然后的话呢，整个一个项目的就是总金额是690万，今年年底要做到750万了，就是已经快到了吧，还有1个多月。所以这家公司的话呢，而且我了解到啊，这家公司的话呢，目前的话呢，有大概12家分包商，就是基本上接到活就是分包给别人去做的，就是分包商。那我们的工作就是我的工作了，实际上啊，基本上是首先，以前呢我在说我做平地公司嘛，平地公司的时候，那个工作的话，基本上是几个人分了来做，但这家公司呢，为什么那个压力大了？他把工作都压在一个人身上，也就是这个老板呢，把什么东西，比如像当时我在平地公司，有一个女孩子，她是我们的项目经理，她负责呢，把那个要投标的那图纸啊，把它下载，然后分好类，然后的话呢，根据那种分类呢，就给其他的供应商啊，比如像管道供应商，就发邮件，让他们在就是在投标截止之前报价，一般是这样做的了。然后的话呢，报价来，我们的话呢，我和另外一个叫 Brand 的人呢，我们就负责的话呢，根据那个图纸，然后的话呢，他给我们安排的这个图纸了，根据图纸我们就核算它的那个数量啊，有多少个东西啊，多少数量，多少长度等等，我们就做这一块，土方要多少等等了。这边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我一个人在做，也就是说了，我要做，比如像首先从一个网站把所有的图纸都下载，然后对这个图纸进行分类，因为图纸里面有很多内容啊，一张图里面有电的图，有水的图，有空调的图，也有那个建筑制图，还有那个我们叫 Saver Plan， 就是平地的图。我的话主要是把它要分类，分好了以后呢，就把其他的不相关的图纸把它删掉，然后留下相关的图纸，然后呢把图纸再发给我们的供应商。我们的供应商呢，就是零部件分为几个供应商吧，我看看啊，我如果能够给你们分享一下，看看啊能不能找得到我们供应商的信息。如果找得到啊，这是啊，对，你现在看到的话，这个就是我在做的。你看今天做了这么多工作，所以说基本上的话非常辛苦啊。不过好了，辛苦就当成一个学习的机会吧，争取干到2个月，我就是这行业的专家了。以后的话，我这个2个月出来了以后，我想到哪家空调估价公司都没问题了。所以说我就准备以后把我的
这个辛苦的这种，我有动力啊，把它变成一个视频教程，让你学了我的以后，你们也是到哪家公司去做投标，不管是平地投标你想做也好，还是空调投标也好，你们都没问题了。所以说，我就通过我的这个练习来给你们铺条路吧。实际上就是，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供应商。你看，供应商分为几个，一个设备供应商，比如像那个机器设备啊、压缩机啊，放到房顶上的啊，那有这些供应商，我是同时要给他们发过去，发了以后他们不会马上回答，我就不断的提醒他们，甚至打电话，所以电话都有。然后下一个的话就是属于那种 RGD 的供应商 ，RGD 就是说 Gree 啊，那个 Diffuse 啊，就是那种你们看风道有那个出口吗？那种小零部件啊，那种挂口啊，那个锁扣啊等等，这就是这个供应商。还有一个供应商呢，就叫 Ductwork。Ductwork 就是你知道那个管道啊，一般我们看到家里面很多都是软管道，但是商业的都是硬管道，只有在分支的地方才用到软管道。所以说你看到的话，那个 Ductwork 就是那种铁皮供应商嘛。再一个的话呢，还有一些就是那个什么叫 DDC 供应商。DDC 的话，主要就是说办公室的时候啊，你会看到有些的话，有些那种控制自动化控制，一个系统把整栋大楼的空调全部控制起来，这叫 DDC 系统。这一套系统有时要好几万块钱呢，所以有一家公司做的小公司做这个比较有竞争力。其他公司，比如像供应商，包括 Honeywell 啊，包括那个西门子啊，都是这个供应商。他们的价格啊，一个办公楼有是几万块钱，但有家小的供应商呢，给我们报价了，叫 Automation Facility 啊，报价1万多，有时候我们用它能省下好几万，就是2-3万块钱下来了。但是的话呢，有一个问题了，就是说有些图纸工程师设计的专门指定了，所以我们想把它节省下来也没办法，所以说我们还是要按照图纸来，除非图纸上面写明可以使用同等的技术替代，比如像有的使用那个空调专门要使用圈就很贵啊，有的说你可以使用其他的代替啊，比如像你可以使用 Carrier 啊，你可以使用 Daikin 啊。这些便宜一点，但是便宜的话呢，有时是同等的，它图纸上会标明可以，那我们就可以选择。所以你看我们的这个报价，就是我的工作的话，今天的工作主要就是把图纸收集起来，然后发给每个供应商，让供应商报价。明天的话呢，我就开始要学习怎么把价格录入到我们投标模板，有一套投标模板。如果我以后做教学视频，我会分享给你们这套投标模板。你们用了这套投标模板的话，你们一出去的话，我想应该可以。就是我的这个整个工作过程给你分享，手把手的教了一遍的话呢，你们应该毫无难度的把这个事情完全操作下来，无非就是个熟能生巧。但是我要告诉你们啊，做一个空调的估价师的收入是没有平地估价师的收入那么高的。所以说你们心里要有准备，除非你做空调估价师、水管估价师，所有的都包括下来，叫 MEP， 包括电的，那你的收入可以和平地的差不多，也就是8万9万左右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市场行情。今天呢，我就说一下，明天的话呢，这个老板虽然严厉，我当成一个很好的学习的机会啊，反正的话也没想永远在这待嘛，所以说的话，我要的工资也不高，学习嘛。我就不要跟那么高的工资，老板也比较严厉，但是你要想到严厉的老板往往是最好的学习机会，那种什么都不管的无所谓的，你还真学不到什么东西。如果真想学完了以后能够给企业带来生产力的话呢，你将来做得稳的话呢，找一个刚开始起头的时候找一个比较严厉的老板，有时不是坏处。尽管这个老板有时候我们说他像一个爱斯后，没关系啊，只要他能够你在这边待个1-2个月，你就相当于其他的公司待了2年，无所事事的。比如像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为什么昨天那个老板很不满意？昨天，因为你要知道，我当时在那个downtown的一家叫 Astra 的公司做的时候，我们那个图纸。看那个图纸，政府投标图有时要看1个礼拜，没人管你，就让你去研究那个图，然后做好标注。我们的那个 senior 的，就是高级的那个估价师也会做好标注，我们就看他的标注。那么
昨天的话呢，我想你至少给我一点时间看懂图嘛，所以我发的时间稍微多了点，多一点也没多多少，大概10分钟一张图吧，就是把那个和空调有关的图把它挑出来，然后理解一下这个图是怎么回事。就是因为这个过程导致我录入，你可以看到，我是要求把所有的信息要录入到这上面，你可以看到，你看这个 mark 都是我录入的。在录入的时候速度慢了一点，那个老板就极其不耐烦的就跟我说，你能不能胜任这个工作啊？你不能胜任是吗？好像的话就马上要把我赶走的那种架势。所以说我说也没办法，什么老板都有吧，我们就不抱怨老板，反正你不能改变老板，你就改变自己吧，就努力一点，争取努力这2个月，掌握这所有的信息以后的话呢，然后我再如果想换工作，那么我就是一个很有经验的空调估价师。如果不想换公司，如果能够自己做一个投标公司，那也可以啊，至少你知道整个流程就这么简单，知道供应商，知道分包商，知道那个报价模板，这不就很简单嘛？就是一个投标，但投标要有合作的人，有资质的人。如果我们合作，不就也可以去投标了吗？同样的投标网站，这都知道了，所有的渠道都通了。有什么难的呢？也不难了。所以说你们将来要做这个工作，我说做估价师有这个价值。我希望的话，以后的话，我能把这些我走过的这条路，我的经历，我的人生轨迹，把它写成一个最实用的课程，让你们在其中学习以后，能够尽快进入这个行业。进入这个行业以后呢，你们可以做空调估价师，你们可以做平地估价师，也可以通过这个呢作为一个杠杆，让你们最后开发自己的生意。就像这3个人合作一样，你可以看到这3个人合作，我刚刚显示你们的，这就是1年的销售额，他们目标至少是700万吧，6.9个 million 就是690万了啊。他们的目标是750万，现在还差1个月，老板可能有点急啊，离目标还差60万。那么60万能不能做到呢？一般平均我们的一个单子了，你可以给你看看，我们平均一个单子大概是多少？21万左右。所以能不能做到那么呢？我也不知道。所以这个老板可能急，因为他3个人合伙，可能每个人有一摊责任，他的目标如果没实现，可能今年的话呢，他就没有分红了。如果实现了，他分红可能就多。因为这个老板也说了，他非洲的。我为什么知道他是非洲呢？他说他圣诞节他要休15天，要回他的家乡。他说了一个什么非洲的一个国家名字，我的英文也不好，也没完全听懂啊。他说的话，他要离开15天，他也希望我的话呢，能够独当一面嘛。所以说的话呢，期望也高，也不想多花钱，但是期望很高。我觉得这种期望不就是我想要的吗？我就希望一个老板对我严厉一点，有点期望，我才能够成长起来嘛。要不你说的话懒洋洋的能成长吗？一个人太舒适的环境是很难很快的成长的。所以说我觉得我的运气一直不错吧，你看你们觉得呢？所以我能遇到一个很tough 的老板，很严厉的很恶劣的老板，但是这个恶劣的老板呢，恰恰让我更快的成长，让我甚至我离开公司的时候，我也不会感觉有点内疚了啊。其实我讲句心里话，我当时离开那个平地公司，老板对我真不错，工资也不低，所以我离开的时候还真有点内疚。其实我原来想4、5个月就离开了，后来一直熬到6个月，一直把那个中国那个开发商的订单给公司带来了以后才离开。所以说我这个人，至少我觉得我离开的时候，我叩问自己的良心，我觉得我问心无愧了。这我感觉的话呢，你说这种年龄不就是需要这种心态，这种舒适程度吗？这种平静的这种心态嘛，我就想要的。好吧，今天就讲到这里。你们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我的视频下面发信息留言，我会可能不会马上解答你们，但是我会在那个周末有时间的时候，会陆续回答所有人的提问，你们的疑问啊，你们的关心的主题啊，我都可以回答你们。好吧，那谢谢你们观看，今天就这样，再见啊。